大家好，我是六度世界的六博士，我与小六子为大家主持财经扫盲课。关于财经、股市的扫盲节目，主要内容包括：一、熊市的冬眠策略，投资者学会打呼噜；二、全球股市的美食节，投资者的口袋也饿了；三、云计算股飘如云端，投资者脚步轻盈。那么，小六子可以先跟我们说说熊市的冬眠策略，投资者学会打呼噜。各位投资界的同仁们，大家好！今天我们要聊一聊那个让人又爱又恨的话题——熊市。是的，你没有听错，就是那个让你的投资组合看起来像是经历了一场北极探险的熊市。首先，让我们来定义一下什么是熊市。熊市不是动物园里那只憨态可掬的大家伙，而是指股市涨时间的下跌趋势。在这个时期，就像是熊一样，市场似乎进入了一种冬眠状态，活力不在，投资者的热情也随之降温。那么，在这样的市场环境下，投资者应该怎么办呢？答案是学会打呼噜。没错，就像熊在冬眠时那样，投资者也需要学会在熊市中冬眠。首先，我们要保持冷静。熊市来临时，市场上充满了悲观情绪，就像是一场寒冷的冬天。但是，就像熊知道冬天总会过去，春天总会来临一样，投资者也要有这样的信心和耐心，不要被市场的短期波动所吓倒，保持长期投资的视角。其次，是时候做好你的冬眠准备了，这意味着你需要重新审视你的投资组合，确保它有足够的多样性来抵御市场的风暴。这可能包括一些低风险的资产，比如债券或者黄金，它们在市场动荡时往往表现得更为稳定。再者，熊市也是一个学习和自我反省的好时机，就像熊在冬眠期间慢慢消化积累的脂肪一样，投资者也可以利用这个时间来消化和吸收投资知识，提高自己的投资技能。这样，当春天来临，市场回暖时，你将更加准备好迎接新的机遇。最后，别忘了，即使在熊市，也不是所有的资产都会下跌，有些行业或公司可能因为特定的原因而逆势上涨。因此，保持警觉，寻找那些即使在寒冬中也能开出花朵的机会，可能会给你带来意想不到的收获。总之，熊市的冬眠策略就是保持冷静，做好准备，利用时间学习，保持警觉。记住，市场的春天总会来临，而那些能够在熊市中保持冷静和耐心的投资者，往往能够在春天到来时收获最甜美的果实。所以，当市场开始打呼噜时，你也可以安心的跟着一起打上一觉，等待春暖花开的那一天。谢谢小六子的介绍，那再跟我们介绍一下全球股市的美食节，投资者的口袋也饿了。各位投资界的美食家们，欢迎来到全球股市的美食节，一个让你的资产口袋也能感受饥饿的奇妙盛宴。在这里，我们不仅品尝各种经济指标调制的佳肴，还要小心那些市场波动制成的辣椒酱，它们可是会让你的投资组合眼泪汪汪。首先，让我们来到前菜区，这里有着各种轻盈的经济数据和企业盈利报告，它们就像是一道道精致的沙拉和开胃小点，为我们的投资决策预热。但别小看这些小菜，有时候一个不经意的数据超预期，就能让整个市场的食欲大开，股价像是被撒了魔法的酱汁，一下子就飞涨起来。接下来是主菜区，这里的招牌菜是各种行业的龙头股票，它们就像是烤的金黄酥脆的烤鸡，或是煮的鲜美无比的海鲜大餐，吸引着投资者们纷纷伸出筷子。但是别忘了，这些美味的背后可能隐藏着高昂的估值和不确定的风险，如果不小心，可能会吃得肚子疼，让你的口袋也跟着结实。甜点区则是那些潜力股和小盘股，它们就像是精致的法式甜品，小巧可爱，让人忍不住想要尝一口。但是甜点往往糖分高，风险也大，投资者在享受甜蜜的同时，也要准备好随时可能出现的蛀牙，也就是投资亏损。最后，我们来到了自助餐区，这里有着各式各样的指数基金和 ETFs，它们就像是自助餐中的自选菜品，让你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和风险偏好随意搭配。这里的好处是，即使你不是个烹饪高手，也能通过多样化的选择，享受到平衡营养的投资餐单。但是，亲爱的投资者们，别忘了，全球股市的美食节虽然诱人，但也充满了诱惑和陷阱。在这个节日里，你的口袋可能会因为市场的波动而感到饥饿，所以在大快朵颐之前，一定要做好功课，调整好你的投资食谱，这样才能确保在享受美食的同时，也能保持资产的健康成长。
记住，理智的投资者是不会在股市的自助餐上吃到撑的，而是会精心挑选，适量品尝，享受投资的乐趣，同时也保护好自己的钱袋子。祝大家在股市的美食节中，既满足口腹之欲，也实现财富的增长。谢谢小六子的介绍，那再跟我们介绍一下，云计算股飘如云端，投资者脚步轻盈。云计算，这个21世纪的科技奇迹，就像是古代哲人们幻想的天宫一样，承载着无数的数据和应用，漂浮在虚拟的云端之上。而在这片数据的海洋中，云计算股票就如同那些乘风破浪的帆船，时而在投资者的欢呼声中乘风破浪，时而在市场风暴中摇摇欲坠。让我们来讲一个有趣的故事，这是关于一位名叫贝索斯的魔法师，他创造了一个名为亚马逊的巨大商城。但他的真正魔法并不仅仅在于卖书和各种奇奇怪怪的商品，而是在于他的一个神秘的后花园——亚马逊云服务 AWS。这个后花园不仅种出了金钱树，还让贝索斯成为了世界上最富有的魔法师之一。随着时间的推移，越来越多的魔法师开始效仿贝索斯，他们建立了自己的云端王国，如微软的 Azure、谷歌的 Google Cloud Platform 等。这些云计算服务就像是现代版的魔法，能够让企业在无需购买和维护昂贵的硬件的情况下，进行强大的数据处理和存储。投资者们，他们就像是寻宝的冒险家，总是试图在这些云端王国中找到下一个宝藏。他们的脚步轻盈，因为他们知道，只要找到正确的云，就可能获得巨大的回报。他们在股市的图表上寻找着那些像云朵一样不断变化形状的股价曲线，希望能够在云计算的大潮中乘风而起。但是，正如古代航海家必须面对海上的风暴和未知的危险，投资者们也必须面对市场的波动和不确定性。有时候，他们可能会发现自己投资的云计算公司，就像是那些在天空中突然消散的云朵，带着他们的资金一起烟消云散。不过，尽管风险总是存在，但那些真正了解云计算魔法的投资者，他们知道如何在云端之上舞蹈，享受着科技进步带来的红利。他们的脚步轻盈，就像是在云端上漫步，时而小心翼翼，时而大胆前行，寻找着那些能够让他们的投资组合飘得更高、更远的云计算股票。所以，亲爱的听众们，下次当你抬头仰望天空，看到那些飘逸的云朵时，也许你可以想象一下，那里面可能就藏着下一个让投资者心跳加速的云计算王国。只是别忘了，无论是在云端还是股市，总要保持一份清醒，毕竟每个人的脚下都还是需要一片坚实的大地。总结起来，投资者在熊市中应该保持冷静，做好准备，利用时间学习，保持警觉。在全球股市的美食节中，投资者需要做好功课，调整好投资食谱，享受投资的乐趣，同时保护好自己的资产。而在云计算股票中，投资者要像冒险家一样轻盈前行，寻找那些能够让自己的投资组合飘得更高、更远的机会。无论是在熊市还是美食节或云计算股票中，保持清醒思考和稳定心态是最重要的。现在我邀请大家一起来参与讨论，你有什么样的想法？谢谢大家收看6度穿越系列节目，这个节目由媒体专业人士、科学家、工程技术人员编纂、设计、制作。但是，这些内容并非用于做出决策或法律裁定的基础。欢迎在节目留言区发表您的见解，纠正节目可能存在的错误。谢谢大家收看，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给我们节目点赞。